怎么写隆多的生涯才算最完整，是2008年首次夺冠跟在三巨头后面的毛头小子，是为了一颗球飞扑倒地抢断上篮的坚韧，是手臂脱臼重返赛场用伤臂抢断单臂扣篮的决绝，是用自己的大手使出招牌背后假传上篮，是指挥考辛斯防空气拿下胜利的智慧，是和韦德巴特勒在公牛神奇组队季后赛受伤前甚至2-0领先，是鹈鹕以下课上横扫开拓者的畅快，是作为湖人球员绝杀绿军的戏码，是总决赛 G6 转身过掉阿德巴约19分帮助湖人夺冠的重要，是夺冠后和詹姆斯两位老将在漫天彩带下的庆祝，是坐在地板上旁边还有一个手捧香槟的小儿子。这个联盟还会有下一个隆多这样的球员吗？或许很难了，篮球是在进步的。06年没有投篮能力的隆多在21顺位被选中，放在今天他可能不会被选中，老派的球员一个接一个离去，只会让我们愈发怀念过去的篮球。那不是最完美的篮球，却是我们脑海深处最难以忘记最初的记忆。一个穿着绿色球衣戴着护臂发带瞪着大眼睛一脸冷静永远抿着嘴笑的坚韧少年。